原来是我自己。你想在原跟来这个地方做失裂音，你原的 ü 安的安，来的 了 i 的 i， 安跟 i 要做失裂的感觉，那你就要产生拉扯的声音，像这样。然后渐渐的变克林痛，你要从撕裂拉扯慢慢到没有那么撕裂拉扯，最后变克林痛，就会变像这样。原来是我自己，有没有感觉到？它就是渐渐的没有那么拉扯。那怎么样产生这个拉扯？你要把元到 n 来到 i 做拉扯的动作。是我也要拉扯的动作，只是没有那么多。我们再示范一次，拉扯了，拉扯了，是只拉一点点，哇，也拉一点点，自己是克林痛。所以我们用这样渐层的概念去思考，再把它组在一起。原来是我自己。你学会了吗？俊彦老师的歌唱教学就是这么简单粗暴，好用有效。想要学撕裂音的，想要学摇滚的，记得来找俊彦老师报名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